1年前，我从海鲜市场买了只章鱼作为我的新宠物。起初，它在这个鱼缸里有气无力，对食物也没有什么反应。1周后，它才逐渐适应，开始有力气去吃饭。之后，我每天给它投喂些泥鳅、蛤蜊、鱿鱼或者大虾。我尝试用手去抚摸它，它会非常温顺地来到我的手上。3个月后，我买了只雌性章鱼，并将它们放在了一起。它们俩就像是在马戏团一样，每天都会不断地旋转攀援。有时它们也会互相缠绕着追逐嬉戏。然而不幸的是，章鱼先生在1个月后便离开了。这里只剩下章鱼小姐一个人，她没有精力去活动，胃口也没有之前那么好了。由于寿命很短，随着章鱼先生的离开，章鱼小姐也步入了最后的阶段。为了让她不再孤单，便想着给她找点玩伴。但如果还选择章鱼的话，肯定会和之前一样留下一个人哀伤。所以我给她送来了2个新朋友小丑鱼。随着小鱼的入场，她有点不知所措，并开始拼命的后退，直接躲进了岩石的下方。后来可能是待得不舒服，出来后1个箭步就来到了岩石的后方躲避。过了一会儿，她开始向上攀援。自从章鱼先生离开后，她很久没这样了。能看到她精力充沛的走来走去，真是让人感到惊喜。她一直在后方来回的行走，之后她缓缓尝试来到前方，仔细打量着小丑鱼，看了看它们，便开始活动了起来。她并没有攻击它们，而是友好的和它们一起游动着。不知不觉，它们已经在一起相处5天的时间了。我投喂些蛤蜊肉给它吃，随着肉香的弥漫，它伸出手来与我索要食物。我直接把一大块放进它的嘴里，但不知是什么原因，它把蛤蜊肉吐了出来。我刚开始以为它不爱吃，后来它咕咕庸庸的来到地上，落在了蛤蜊的位置，我才反应过来，刚才可能是没吃好，肉掉了下来。它继续在这里手舞足蹈的品尝着，但随着时间的流逝，章鱼小姐的年纪越来越大，体力也不如从前。我喂了些虾来给她补充营养，但是她看了看，并没有对此充满兴趣，而是慢慢的走开了。我知道她的生命正在逐渐的消失。后来她的行动开始迟缓，爪子也用的不像之前那样便利。3天后，章鱼小姐便离开了。我仅仅是用喂些食物以及换水的方式把她养了10个月。从刚开始的不熟悉，到后来她会来到我的面前与我挥手，我们成了彼此信任的好朋友。虽然在一起的时间很短，但很幸运的是，我陪伴了她的一生。